无啦，我就想讲哦，当下吃饱来溪边行行的，小休困一下啊。无怪人讲哦，查某囝较大心，啊嘛，干那你哦是真心会疼惜我这个妈妈。妈，你安尼讲对唔对啊？妈，你袂记得还有我哦？我嘛甲你当作是家己的妈妈哦。像我这么有孝的媳妇，无底线的，你敬酒唔食，食罚酒，你真正让我感觉足失望。你莫我来！妈，你咧惊啥？你真正像正好讲的，你会惊娘我哦？伊叫 Vivian 真正足够准的呢。我是家己一个人伫咧养老院，会感觉真无聊。我是专工抱伊来陪你的。啊！我无稀罕啦，你莫我来！你连我这个老人，你嘛要对付？你唔惊会受到报应？我就讲你真正足歹斗阵的呢。啊，袂上厝，你就安尼对别人有意见，对我是安尼，对Vivian嘛是安尼。Vivian乖，不要紧，别人对咱结面酒，咱就爱主动的去感化伊。来，Vivian，叫阿姆，你莫我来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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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妈，正好讲，伊有影是你教的，那安尼你就豆豆仔受啊，互你回味一下，叫做是一个快乐。你背心弄当个小杂某，以后你这，你一定会受到报应的呀！快，Vivian。来，Vivian，你伫遮乖乖等我哦，爱等我哦。既然敢安尼骂我，好啊。你放较轻松诶，安尼人都会让扶起来啊！哎呦！没事，你两下。你救我！你救我！小老，我担心，我就别给我打，别做你妈，别走！你救我！小老，咱的手牵着一生的情妇。 给我打！别走，你妈，别走！你给我！
去苗语，你要等我去，你赶紧去，我等出来给你哦。你给我！你去！你去！ 客要甲我讲，伊要来溪边散步，啊，毋过电话讲一半就转去啊。电话转去进前，我又搁听到王妍希的声，毋知敢会出代志。啊，你别烦恼啦，啊，可能是拄好手机无电啊，是大人拢嘛安尼，参像我阿嬷，伊电脑手机无电哦，袂记充啊。我目睭皮一直跳呢。哎，敢人抱咧水安尼？妈！哎，别创啥？你即摆有心的真危险啦！我来啦。妈！你讲白啊！拜托你啊，宝贝妈平安无代志啊！拜托你。 妈，你莫给我惊！阿妈，那是你妈我惊了，那人怎么那么死啊？敢若还有人呢？阿姆，互你顾条，我走3工。妈，我拜托你真心啊，你莫给我惊了，妈。 救人啊！妈救我！这里，你先帮我开上。妈，你真心啊，妈！妈！早上好，妈，我去啊，你进来看麦来啦。好，妈就赶快，我当宝。今晚从谁洗村了？没有代志，妈。妈，你真行了，妈。阿妈，你有听到无？你真真心了，妈。我只是甲你讲算笑的，哪会知影你家己无细力，活落去水内底。你若是有撒长两底，毋是我害的，你千万莫回来，找我讨命。妈，你真行了。刚才阿无代志啊。妈。 你总算真心啊！你较细声个啦，阿姆拄真心尔，别甲吓惊着。阿姆，你总算真心了。刚才你无代志。 那无我真正唔知咩办啊！我无你这后生，哎，你去啥哦？你竟然拍正好，我意思你点点啊！你凭什么叫我点点？你骗我救你啦！周小姐，请你较安静好无？真正是因为妍希没有有用，所以我才先救伊。所以都目睭紧紧，想要看我淹死。
你甘愿做好野人的囝婿？连老母的性命你都用你牺牲？我生你的时阵难产，差一点也无命。我甲医生讲，咱2条命，敢若会用你救一个，先救囡仔，我无要紧。我会用你用我的命去换你的命，你竟然用我的命去换荣华富贵！啊，不是安尼啦，拄一下状况真正伤危急啊！我一定要先救一个人，才倒来救你啊！若无搁丢倒落去，你甲妍希拢有可能会无命咧。结果咧，你2个人拢无救到，佮差一点嘛害死阿母。啊！你相信我好无？对我来讲，你是我这世人上介重要的人咧。你讲讲，以后你也唔免叫我妈妈。咱母仔囝的缘分，就到这为止。咱2个人以后，田无够，水无流。改水好无？我就怕就讲。等一下哦。阿姆，请3个头起哩，来烧。你妈嘛真好，佮毋是3岁囡仔，入去做内底尔，哭到安尼，佮到有这么念条条的，真正真高兴啊！你是看袂出阿妈对我情深朋友？你即马是对我无欢喜是毋？这是啥物态度啊？是对我特别无欢喜，安尼讲会用的。妈，无代志啊，我伫咧，无代志啊，我送你回去，吼。谁哩？妈，谁哩？是妈咪回来，我看物件。妈，妈！好啦，你妈无可能原谅你，而且嘛，毋是你的唔对，你莫遮尔要紧呢。即马是伫个使信的尔。你妈也袂死啊！你莫阁跪啊！起来啊！